QQ 音乐 MV 巅峰榜第194期周榜揭晓，在全球榜以及内地榜中，周深的《花开忘忧》均位列 Top 1，展现势不可挡的热度。此外，《花开忘忧》也保持了在腾讯音乐有你榜连续 Top 10次数最多歌曲，高达22周。与此同时，《淤青》也保持22周的在榜记录，两首歌共同创造新的个人成绩，可喜可贺。另外，从最近 QQ 音乐高峰排行榜来看，经过央视春晚和元宵晚会，新歌榜代表了华语乐坛的格局。当前音乐界主要就是新生代歌手、流量、网红歌手的分类，而在新生代歌手中，女歌手辛凌娜依高在春晚凭借与黄绮珊的合唱曲《是妈妈是女儿》这首歌火出圈，成为女歌手代表。男歌手中，周深担任头衔。本以为周深在春晚演唱《花开忘忧》之后，这首单曲会成为他最热血的歌曲，但出乎意料的是，《流浪地球2》的主题曲《人世》成绩也非常好，新歌排行榜排名第4。这个成绩对发布一段时间后的 OST 来说非常能打，主要原因是因为第一，《流浪地球》本身是非常受欢迎的电影，票房越来越好，主题曲自然也受到很多人的关注。第二是时光音乐会，周深在节目中再次演唱了《人世》，Love 一开口就是无敌的震撼，强大的声音控制力让大家在歌声中感受到了顽强抵抗命运的力量。生命像点火，那就点亮。深宵站每日为你带来周深的最新资讯，欢迎你赞和订阅哦。